这个小妖擅长各种佯装，见各种发愣。爱情所是到底是谁？慎慎呢？咱们的缘分委屈深啊，莫非是三生石上旧金魂？小人，你要不要尝尝这个糖水？我还让他多交了两勺糖浆呢，你就让我花花你的钱费。不亏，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天孤星善离咫尺，自愿喝下八泪饮，断情饮，忘情枕，驻守罗峰阁三千。我不能活善离咫尺，究竟是谁？这就是喜欢。我是在追求，就算三界瓦解，天地逆转，我也不会跟你分手。他不是一般小妖，怎么会如此？阁主以为只有人妖殊途，仙妖也一样无法从你而出，到底是谁？不要！天孤星的命运孤绝，他大去了孤绝，我信。按照天规，天孤星该守天玄雷之时。天涯不分开，不能爱，眼泪就会厮守。